Hello，大家好，我是韦恩。今天要为各位准备的是天梯对战，由来自美国的华裔选手 Daniel 对上来自加拿大选手 Hera。那双方文明是越南对上马来，地图是阿拉伯。那很久没有正式来转播我们的天梯对战，那稍微讲一下这两个文明哦。越南的部分，它的射箭场单位血量有提升，然后伐木的科技是免费升级。然后再来就是他开局可以看到对手的 TC，我觉得这个在单挑局里面或者是团战局里面，都非常的香，有这个 TC 位置，基本上你的伺候不太可能再撞 TC 了。那越高端的对局里面，伺候的重要性越重要，早期的一只伺候可以帮你侦察到对手所有的战术。这我是觉得越南在单挑局里面的实力有稍微被低估，那这个团队加成我觉得很香。那 Hera 这里的马来，我是觉得以纯陆地战的阿拉伯来说需要改强，它仅仅只有这个升级时代速度提升66%，然后还有什么东西？三倍渔网用不到，然后便宜毛像服，但是没有二防跟三防。整体来说，我觉得马来需要上修。那这两个文明也算是比较冷门的单挑文明。我们直接来看一下这盘的对决。那 Daniel 这里是独进在这个地方，比较偏外面，然后拉大象。整体来说，他的图还算是不错。附近石头在后面。那 Hera 的部分。Hera 的图好像不是那么好，主金前面，石头前面，后置石，后置金，但是有点远。看一下 Hera 这一盘怎么打，因为马来其实真的在阿拉伯的胜率非常低。我们这边一样，稍微先快转一下。那我在我最新的节目《世纪观察室》里面，有跟大家分享，不管你打什么样子的地图，什么样子的文明。我们世纪帝国都有分前中后，前中后期，前期黑暗时代接封建，你要为你自己的文明制定一个战术，起手式。那这边 Daniel 就是先军营，等一下再末防，打一个黑块，这是 Daniel 帮他自己制定的起手式。Era 这里的话，目前已经开末防了，但是没有吃果实过来开围，又回来，OK。那这边 Daniel 打得比较凶，Era 这里看起来是，等一下可能要局部小围，他这个图要大开围是有点难的，等一下来看一下。这边出两只民兵，Daniel 并没有挖一趟金。再多升一只民兵的话，就没办法点织布，所以是二民兵起手的战术。那这边有机会先杀到这一村哦。我们来看一下 Daniel 这里的视角。这里只有一村，没有织布。这边 Hera 有亏过吗？这边落马在卡。没有机会。死一村。Hera 这边点织布。他其他地方没有任何动作，离村。两只民兵加肉马都没有掉血的情况下，杀了 Hera 一村，这边非常的赚。OK，那如果是以越南视角来看的话，越南是一个工兵国，打民兵骑术，不是骑术，骑手。也是不错的选择。哎呀，这个棒子，这什么东西？Era 把自己的村民跟民兵关在一起，然后这里又一只残血的，一滴血不敢动，然后这里 Hera 又高歌离席。Daniel 这里的操作相当可惜，哇，这里一滴血的村民。
哦，锤房子也不错，让 Hera 掉人口，打房子。OK， 那这一只一滴血的村民会回来梯子底下种田吗？看起来是会的。Hera 这一盘是马来，他已经撒了这么多田，没有想要出任何的军事的情况下，很明显的偷一波很大的经济。那前期马来这个升级时代提升，其实前中盘的经济是不错的哦。如果没有在被攻击的情况下，你把它当竞技场来看的话，哦，马来的经济确实不错。哦，这边 Hera 是打的有一点奔放，23村打23村。Daniel 这里上来是一个马厩开局，哦，不是射箭场，是马厩开。Hera 这边最终是选择大开围，但是他这个金等一下要稍微处理一下。现在 Hera 的天梯分数是高达2700分，哦，有机会来挑战这个2800。那根据我观察，最近 Hera 打的阿拉伯的对局里面，基本上都是偏防守，见招拆招的那种打法，哦，没有明显的制定战术。那我认为 Hera 未来在比赛局里面需要加强的部分就是他的战术，哦，不过以这张图阿拉伯来说， Hera 确实打得非常的好，几乎是无懈可击的地步。那过往大家对于 Hera 的印象可能一样是他玩马国很厉害，哦，但是我最近觉得这一年 Hera 打了很多防守局、营运局，哦，可能特别想要加强自己这一块，前期基本上都不太进攻对手。我其实跟 Viper 是有点像。那这边肉马进来再赶一村， Daniel 这里的控兵也很精彩。那我对 Daniel 的风格比较归类在于玩公兵国的玩家，哦，控兵也是相当不错的。OK， 那现在 Hera 前面尽可能围死，看看 Daniel 这里要不要转射箭场来带小攻。哇，目前这一盘 Hera 什么东西都没有出，他就这样子有一点 Viper 化直接围死，然后要弄田的部分已经给他19片钱了，然后挖前面的黄金。那前面的黄金当然如果有小工站在这里的话，这个黄金就没办法挖，要去后面。好，这边直接转射箭场。那通常高手都会依照对手的地形来出一些兵种上面的压力，像这一场 Hera 就前置金，他也没有选择往后面挖的情况下，你来一个小工，两只小工就可以让 Hera 非常的不舒服，哦，那也是我们新手需要学习的。为什么我们这里出小攻？哦，简单看，每个人理解可能不一样，哦，但是你这里出小攻的话，以 Hera 的地理位置来看，哦，相对不利。那 Hera 这一盘原本如果没有被打到的话，他是想要打一个快速城堡的这种战术，然后直接打工兵二级色。哦，但 Daniel 这里杀了两村，而且有三只肉马还在里面乱，而且这三只肉马都是残血。哇，控兵是非常的厉害，万一再给 Daniel 找到这种残血的村民，是有机会三只肉马再杀一村的。哦，这里都是控兵上面的细节。哦，像这一村就是有滴血的村民，就是，哇，是不是有在找这一村？哦，这个都是高端局才会有的东西，很恶心。
然后 Danny Boy 这里是三个射箭场，三个射箭场，这个是要打马弓。这一盘打马弓，我觉得 OK。先不论越南主流打工兵还是怎么样，啊，越南马弓其实在比赛局里面也蛮常出现的。啊，因为我们的越南的团个人加成是什么？射箭场单位血量提升。也就是说马弓的血量也是有提升的，科技基本上该有的也都有，只有后期印象中是没有安息的、哦、不过城堡实在是可以用、在沙漠之王第四届 Jordan 对上 Village 越南对上立陶宛的一局里面， Jordan 也是出其不意打了一个越南马弓吃掉了 Village， 我到现在都还记得、哦、印象深刻。那这一盘 Daniel 在封建没有出几只小弓的情况下，我直接三射箭场要打马弓。Era 这里直接头也不回的直接三 TC。连工兵都没有出，什么东西都不出。这个 Viper 也不至于到这样吧。这边二级木二级农 ，NTC 带一个 BK， 一个是超级强军士，一个是超级开农，没有兵投经济，用最少量的这个毛兵在打。哇，这个 Hera 有点过分。哇，这里 Daniel 又杀到一村，你们刚刚有看到吗？这一波得吹一下，哇，这一波得吹一下。刚才那三只肉马残留一些些的血量，还是杀了最后一村。一般人应该是做不到，绕一绕可能就被戳死。对，四十村打四十二 ，NTC 开二 TC 打三 TC， 这里出少量骑士来解毛兵，然后马弓。哇，这一盘这个主轴好哦。看样子这一场真的不错，强军是打一个防守流，但是 Hera 这个前置基因很烂，而且这一盘的后期我不太知道马兰要打什么东西。假设农出关的 Hera， 他的阵容要打什么呢？好，这里骑士砍木墙。现在这边马弓进来，但是 Daniel 这里是没有二级射，顶多骚扰，然后自己开 TC， Hera 这里是一个射箭场，一个修道院。啊 ，BK 的也没有，什么都不出。这一场 OK 了，我要来迎战了。虽然是一场天地对战，但是稍微分析一下。我们这个二代的 GOAT Viper 也是有时候很常这样打，就是那种最假的那一种。哦，那现在 Hera 也是这个流程形状跟 Viper 一模一样。这个东西是真的不好学，这个东西真的不好学。很多玩家看 Viper 那一种开农不出兵，要用手速来围的那种打法，我是真的不推荐。好啊，这边战矛升级，僧侣出一只，没招到。56村打55，先制 TC 有5分钟。这边有投石车给压力 ，Era 也开始出投石车。那这一场比较有趣的是 ，Daniel 他并没有点到二级色，哦，反而是把食物拿去生村，他只是来骚扰一波，着重还是在经济上面。看起来是一个海陆套餐没有错，但是是少量的，然后开始挖石头大量。
等一下 Daniel 的宝会来脸上吗？这里有很多金，还有石头。这边，哎，连营地都低调，是多么不想让 Daniel 知道自己野外有人。哎，这一场 Hera 能夹出来，我现在在想到底要打什么。马来阿拉伯速递没经济，不可能是抓刀。毛相符吗？虽然是便宜毛相符，不知道哎、欸，可能还是要打工兵系。可是这一盘打工兵系对上越南不太好打。越南大家都知道嘛，反工兵国嘛。他那个战矛也好，跟你对射强弩也好，都还有藤甲工兵。高远防的藤甲工兵，基本上马来这一盘 ，Hera 现在可能农着农着也要帮自己制定战术，后期他要怎么打？文明上在我看来是有劣势的。那现在开始挖石头，没有出什么兵的情况下，看样子就是想要挖一个宝做防守。文明数78村打78经济量，我们这边稍微看一下 ，Hera 这里有一些领先。这边马工还是一样没有点二级色，就是纯来乱而已。弹矛头车僧侣一样做防守，这些这三只东西，这三个东西都是基本上都是防守单位。然后 Danny Boy 决定要来这里盖一个高地堡，门口的高地堡，这里有一队马工。那以军事量来看的话，这个堡应该是没问题。然后点一个轻骑兵。这个时候点轻骑兵的话，应该不是走地王，想要来一个过去救印度的那种感觉哦。印度马弓加高远防轻骑兵哦，有点像这样子的阵容。我蛮喜欢 Daniel 现在的配兵哦。在我这个新的节目《世纪观察室》里面，我有提到《世纪帝国》有分前中后，前中后前期开局。Daniel 是打一个黑块，但是这边被抓到，这里只有五村在盖堡，这边应该是有机会收掉之后再盖堡。等一下等轻骑兵上来也点一防，马弓依旧是没有点二级射。这一局其实我不太清楚，以 Daniel 这个经济量，我给他点二级色，在刚刚之前，他是可以断村来点二色，但他并没有做这样的事情。哦，这一盘的闲置 TC 跟 Hera 比起来是真的表现的不错。那加上我刚刚讲的这个，在我的节目里面《世纪观察室》里面有提到前中后中，我看到了 Daniel 打马弓，哦 ，Daniel 打马弓以外，他这边又做了第二个决策。他决定要打一个大城堡，出更多的轻骑兵。所以他在打这一盘的过程中，其实脑子都是有在思考怎么打的。那个轻骑兵进来打一个马来速递的破口是真的不错。Hera 确实点地王，但他没有一个宝。就算上帝王也没办法推这个宝，除非点化学再加火炮。但是现在 Hera 都是战矛的情况下，他的强弩能出来吗？他现在只有投资这个弹道学二级射二级农二级防，现在转步兵转马转大象都不太可能。这边 Daniel 再盖一个宝。啊！但是这边 Hera 有人在偷挖，哇 ！Daniel 这一盘左边都是黑的，哇，这部分是有点可惜。看起来哨站是可以再多开一些，哦，像右这样子的选手的话，可能开更多的哨站。不过打马弓的话，操作量本身就比较多。这个不一定是说你知道开哨站你就有时间去开啊。好，这里一个高地堡，那这里在偷挖，
所以什么时候会发现？哇，都没有看到吗？我现在过来，哎，这里有人，这里有人，抓到，抓到，又要点这个化学加印刷技术。哦，这边战马过来了，代表有东西。哇，这里还有个 TC， 那应该是清不掉，但可以撸一下。没有啊，这边正门挤出一个防守堡，分数慢慢接近。现在 Daniel 没办法点帝王。哦，这一盘有意思。124/117。哎 ，Hera 这样都能守住，那就有点夸张了。现在开始反推，但是这边按更多轻骑兵。现在再点了一个二级攻，二级攻，二级防，看样子要直接进去后面撸一波，杀 Hera 的经济。好，这边直接盖一个堡，在没有军事的情况下强压一个堡，但是这里有二级攻、二级防、轻骑兵加上马弓。哦，这个堡盖不起来，加上有冲车两台，那这边全部要被收掉。这有13村，加上只有战矛的情况下，哇，这一波最终 Hera 还是被抓到了。哦，这一波抓到其实很关键啊，因为 Hera 目前归在里面，经济确实不够，他没有地方可以挖，这个主金还没有解放。哇，这边村民把冲车给解了，哇，一。大城堡打帝王 ，Hera 现在也开始有钱哦，只是这个主金他还是看起来是挖不到，很危险。Hera 需要黄金，因为已经三级射要点三级防了。我们 Daniel 有机会可以点帝王了，这个堡最终是一个爷爷堡，没有机会。然后这边清剿，哇，这波是非常关键。如果我们对这个地图没有 sense 的话，这里继续挖，继续挖，给 Hera 起了一个堡，经济再起来，黄金一直给他挖到的情况下 ，Hera 帝王兵豪华的兵种就会出来了。哦，所以哨站很重要哦。地图黑黑的地方打到中盘还是要看。好，这边轻骑兵进来，砍一波。Hera 盖一个前置堡，在他自己的主金前面。哦，这是必然的，因为他的手一下他的金。啊，轻骑兵把这个巨头给砍掉，这个很关键。Daniel 这个堡依旧还没被推。我觉得这高地堡可以扛很久，这里还有四台冲车残留，等一下会直接点那个装甲冲车吗？然后 Hera 又来这里。哇 ，Hera 他的哨站开了非常多，然后来这边想要来杀后面，该不会又想要那个吧？马来轻骑兵哦，知道？哎，马来没有二房，他要马来轻骑兵吗 ？Daniel 这里有少量部队在做骚扰，来偷看一下经济。哦，现在经济全赢，手速看一下。哦，手速 Hera 真的好可怕。Daniel 77已经是很快了，他95。哇 ，Daniel 的这个地图还是蛮黑的哦。不过这里有抓到。OK， 这边补上拇指环啊，磨坊水车，盖建筑物提升速度。这个科技虽然不吃黄金啊，哦，加减点钱很多。那我这里不说，帝王上来直接三级射化学，这个看起来是打一个重装马弓加海陆套餐。这里走的是强弩兵。海陆套餐打马来，
海陆泰山其实在后期是非常强的阵容、哦、但这一盘由于城堡前面两个被拆，藤甲工兵没办法出来。哇，以现在 Hera 这个配兵全部都是工兵系的话，软藤甲工兵硬邦邦或是帝王战矛可能会更好一点。不过你转这个的话，可能跑得很快的八加九就出来。所以海陆套山这个阵容也是为了可能要防这一手，加上他这个前面已经打这个兵种了，哎，蛮少有的越南后期阵容哦。海陆套山这边 Daniel 打了一手非常规越南阵容，好，这边经济兵上去砍一波。那刚刚我开场有讲到这个越南的马弓没有安息人，不过应该是没什么差别啦。OK， 这边城堡底下开战一波，强弩尽可能的往后输出拉打，但是 Hera 目前没有前排，他打强弩跟战矛，哦，这边守的算是蛮辛苦的。Daniel 128寸打121，三角色三防满机体了，马弓全部满机体了，遗迹有四颗。哇，马来是不是真的要上修一下？帝王要打什么啊？遇到这个海陆套餐，抓抓出来没用，大象出来可能可以，但是资源不够。那现在马来要打什么？这海陆套餐后期能组出海陆套餐的文明保底，就后期阵容有中上强度啊，抓哥不出强弩加战矛，现在战矛走上来贴着马弓，双方文明都有火炮，强弩输出轻骑兵，有机会给 Hera 撸起来吗？哇 ，Hera 用这个顽强的抵抗，慢慢的在往外推。这个巨头现在还残留，这边的火炮敢不敢上来点呢？这边其实 Danny Boy 如果经济够厚的话，可以慢慢转大象。认真说，可以打大象。啊，稳一点的话就转战矛吧，帝王战矛，反正帝王战矛跟这个打鲁桥也是 OK 的，你战矛没我强，按、啊、你强弩也打不赢我战矛，而帝王战矛是最稳的。啊，北一点的话就是越南直接银冠大象血量硬邦邦冲上去一波流，有五遗迹嘛，也是可以考虑的，52田应该是可以。我怎么感觉 Viper 的话他可能会想要打大象。好，这边是打一个战矛， OK， 战矛的话是最稳的哦，以这个阵容出来战矛全吃这个全部。哇，这个越南真的是反攻兵系，马来后面如果没有转近战的话，诶，这战矛真的很猛哦，帝王战矛。但是这边 Hera 用金战的控兵跟阵地战的控制巨头两台加火炮，慢慢的在推 Daniel。Hera 是这么强的吗？这边火炮两台上来拼一下。哦，连接一台巨头，这里的火炮稍微控制一下，然后被马弓给点掉，轻骑兵上去再贴一波战矛。这边火炮想办法输出这个战矛，好，再点帝王，点帝王战矛。越南这个帝王战矛是团队都可以出的，其实我自己都蛮喜欢越南出现在我的队伍里面。开局能看对手 TC 在哪啊，后期又没能干嘛的话，你又可以出那个帝王战矛。万一你被打得很逆风，那你就出帝王战矛。其实
越南是非常香的文明，可是我觉得大家好像不是很喜欢越南，有吗？有man越南的吗？对这个文明，场场都要打的，好像没有。我从来没有，我做频道到至今，我好像没有一个观众问我说：“请问越南怎么打？”我大多都是什么蒙古啦、法兰克啦、曲泽罗啦、波兰啦，最近还有一阵子勃艮第啦，就是没有这个越南。欸，越南是不是也是隐藏版的，就有点边缘人物？现在 Hera 还不死，帝王战矛出来，这边 Daniel 宝一直修，这边一个宝控住资源，是吧？这里没黄金哦。我觉得 Hera 应该不会想要继续打，因为他没黄金，除非他点那个强制征兵。他没黄金，强制征兵这个机体没有点，还没办法征啊，征不了啊，强制征兵征不了啦，这场。马来人的陆地，你们知道马来人的那个文明加成真的很少，有些文明加成有什么四个还五个这样，马来只有三个。该上修了吧，葡萄牙都上来了，马来的我大抓抓什么时候才会崛起？哇，后期就只能这样，这马来后期就只能这样，但是他还不死。哇，这边以 Hera 这一盘韧性，我不敢说但是就是不敢说他这个烂，但是还好 Daniel 这里有帝王战矛，不然他这个哇，他这个扛很久哦，他这个宝还在推 ，Hera 现在扛很久，马上毒奶 GG， 历史米达，好恭喜 Daniel， 我这场。老实说已经有一阵子没看天梯对战，最近一直在专注在线上转播，回来看一下天梯的对局哦，看了这一场越南打马来非常冷门的对局，不得不说 Hera 的后期以这盘的心态来看的话确实撑得蛮久的，但是他真的没有办法后期打这个越南，没有钱出抓抓，没有钱出大象啊，强制征兵也点不上，文明加成也非常少，马来陆地战我认为是平心而论，客观说我需要上修，需要上修。越南的部分我只想知道我们台湾到底有没有人man越南啊，越南这个文明我觉得很香的说，我射箭场显然有加成，团队加成有可以看到 TC， 然后又有帝王战矛可以出，很香欸，好越南不玩吗？哦，我觉得这一场应该可以让大家看到越南的阵容其实是非常全面的。好，那这里的转播就到这边告一段落，希望大家会喜欢，我们下次再见，拜拜。